女人主动做了这三件事，说明她已非你莫属。爱情中总有一种较量，谁更爱谁，谁为谁付出更多。在《延禧攻略》中，魏璎珞告诉皇后一句至理名言，先说出口的那个人就已经输了。有个男性读者向我讲述他的情感历程，曾经与男友相恋时，女友对他非常好，经常给他买衣服买食品，没过多久还和他一起去看望了他的父母。朋友说女友对他太好，他都有时不敢相信。我笑着说，其实他是爱你的。很多男人属于名副其实的钢铁直男，他们不知道如何去了解女人的心思，很多时候就是因为看不懂，所以错过了很多天赐的缘分。不过不要紧，我们用经验告诉你，当一个女人为你做了这三件事时，那么你就可以判断她是真心喜欢你，甚至她已非你莫属。一，女人愿意给你花钱，哪怕是买贵重物品。很多时候是男人给女人花钱，男人与女人不同，当你在物质上满足了一个女人，这个女人更有可能对你产生爱情。正是这样的共同认知，让很多人觉得男人就应该给女人花钱，否则也太不像话了。但是作为一个男人，如果一个女人愿意给你花钱，给你买很多东西，尤其是这个女人也不是非常有钱，这时你要好好思考，这个女人是不是真心爱你的，自己都舍不得买的各种名牌，却把钱拿出来给了你，不是真爱又是什么呢？不要觉得女人给男人花钱就不是什么不正常的事，甚至联想到女人是巴结你、讨好你的问题，其实只是因为你这个女人爱你罢了。二，对你的家人非常好，尤其是你的妈妈。恋爱中的双方沉迷于爱河，在彼此眼中都只有对方，对于很多恋爱中的人来说，是只考虑现在而不去想未来的。恋爱毕竟不是婚姻，到底两个人能不能走到最后还是未知数，所以聪明的做法是，我对你很好，但是你的家人我能少招惹就少招惹。一个女人如果对你的家人特别好，那么说明她很在乎你，爱屋及乌，她很在乎你的家人，其次说明她的心里已经开始打算把你的家人当作自己的家人了，与你成为一个共同体。都说婆媳之间互相之间难以容忍，如果你的女友对你妈妈非常好，那就说明她在尝试进行与你母亲进行婆媳相处了，这样的女人非你莫属。三，经常主动做饭给你吃，风雨无阻。要想抓住一个男人的心，就要先抓住他的胃。没错，吊住了他的胃口，他的身心就会乖乖待在你这里。当然，这是婚姻生活中的妻子，不是恋爱中的女友。但是当一个女人经常给你做饭时，那就说明她在心里把你认定为是丈夫了，说明她想要与你共度一生。正如心理学中的拍球效应，越是用力拍球，球就会飞起得越高。当女人越是爱你，产生的效应就越强烈，不仅仅停留在言语上，还进步到生活中。另外，一个女人本来就应该在爱情中享受滋润，十指不沾阳春水，今来为君做羹汤，其实她是爱你的，这个女人非你莫属，所以你好好把握时机。总之，情感就是这么的奇妙，你看不到她的内心世界，但是她到底爱不爱你，到底愿不愿意与你共度一生，却是可以从她行为中看出来的。女人相比于男人总是更加痴情，她们更渴望拥有爱情，爱情在她心中的分量非常重，当你为她主动做了以上三点时，就说明在她的心里你很重要。这也是为什么我告诉朋友，他的女友是真心爱他的，因为爱着他，也爱着有关他的一切，不仅看到他的付出，更愿意为他付出。非你莫属的女人，你要好好珍惜。